好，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8月15日的走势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8月14日走势的基本信息。它的开盘价是207.39，收盘价是201.38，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08.44，最低价是在198.75。在盘中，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10个点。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依然是收在了5日均线值的上方。量，当日的成交量是7014.43万股，较前一个交易日略有量缩。KD 值，双线是继续上行，开口增大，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上行的走势中。MACD， 双线是趋合拢，在零轴的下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短的红柱，那这些信息说明目前股价仍然在空头趋势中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。在8月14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下影线的中红 K 线，它是一根下跌的 K 线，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出现突破后的回档中。当日的这根 K 线它是一个低开盘，然后开盘之后股价即一路向下，下方是在前一个交易日这根 K 线实体的下沿，也就是在198附近是遇到了支撑，然后收盘价又回到了5日均线值的上方。那么当日的成交量呢，呈现较前一个交易日呈现的是量缩，那股价在当日是出现了回档。那我们会关注到当日的这根 K 线与前一个交易日的 K 线组成了一个母子怀抱的 K 线组合。母子怀抱 K 线组合通常是变盘的信号 K， 就是变盘的 K 线组合。那么左侧这根绿 K， 也就是母线的最高和最低，将会成为日后股价走势的标志。那也就是上方如果能够站上209，那么股价将会继续这样一个上行的走势。但是如果股价在次日继续回档，收盘价如果跌破了这根母线的最低，也就是197，那么股价将会进入深度的回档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对这根 K 线信息的解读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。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8月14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是股价会继续上行，收盘价会在211或者是在215附近。另外一个可能，我们预测股价会出现回档，收盘价会在202附近。实际在8月14日收盘价是在201.38，出现了回档。那至于我们预测的回档，不仅在点位上接近，同时当日的走势也是基本相同的，也就是在出现这根绿 K 之后，在次日出现一根红 K， 红 K 的实体呢，在这根绿 K 实体的范围内。好，那么股价目前是出现了回档，所以我们先来看股价的下行。对于8月15日和之后的交易日，股价下行的第一个目标不变，依然是182。那在到达它之前，目前8月13日这根绿 K 的最低197，还有8月7日这根红 K 的最低192，将是股价到达182之前的2个支撑位。当然还有各条均线值。好，那么182如果被跌破，我们会看到将会再次出现底底低，那么股价将会继续7月11日以来的空头趋势。那么第二个目标仍然是177，这个目标仅仅是支撑位。那跌破了182之后，股价真正下行的目标是168，168被跌破呢，将会瓦解自4月22日以来的多头趋势。
好，那这是我们对股价下行的这样的一个描述。我们再来看上行，上行的第一个目标仍然是235，那站上235呢，将会瓦解自7月11日以来的空头趋势，也就是出现股价站上最后一个头。对，好，那么在股价在到达235之前，目前的重要的标志位和压力位分别是8月13日这根绿 K 的最高209，还有这条趋势线与当日的焦点是在211。那么我们会看到这两个位置是比较接近的，也就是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股价如果出现反弹，在这个地方是很容易遇压而再次出现反转向下的。同时我们也会看到200均值还有50均值呢也在这个区域。那么继续向上的20均线值在8月15日会到达215。那我们说209、211、215，那这三个位置呢都是股价继续上行的强压力，或者在这个地方有密集的压力区域。好，那么如果股价能够突破这个压力，将会继续上行。那日后站上235之后，瓦解这个空头之后，接下来的目标就是256。那么第三个目标就是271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对日后股价上行和下行的描述。然后呢，在8月15日，我们再给出观察位。之前我们给的观察位是在是8月13日这根 K 线实体的上沿是在198附近。那在8月14日当日，我们会看到股价在开盘之后即一路向下，最后是收在了低位。那么到了8月15日，我们之前我们给的观察位是我们刚刚说错了是这个208，对。然后呢，在8月15日我们要给的观察位呢是这根绿 K 的最低是198附近。是这根对不起，再次纠正一下是这根红 K 的最低。红 K 的最低是在198附近。实际上我们红 K 的最低是 198.75， 实际上呢我们取的是这根绿 K 的实体的下沿，我们取个整数在198附近对。好，那么为什么要关注这个位置呢？也就是我们刚刚说了，这是一个母子怀抱的变盘 K 线组合。那股价如果我们认为能够在这个实体的上沿上方运行，我们认为股价会容易出现反弹，或者至少会在这个区域出现横盘。但是如果股价在盘中是在198下方运行呢，那么我们认为股价是很容易跌破这根绿 K 的最低，也就是197。那么也就是股价呢很有可能在日后会进入一个更深度的回档。所以在8月15日盘中，我们要关注198是这根绿 K 的下沿，包括这根红 K 的最低，在这个范围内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。目前我们在8月13日有一个进场5%进场强反弹的仓位，是在收盘价208建仓。然后呢，我们要守的目标位是在211附近。然后呢，我们要守的止损位是这根绿 K 的最低197。那到了8月14日，股价出现了回档，但是呢，仍然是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。那么，这个仓位应该是继续持有的。
那在8月14日收盘价201.38这个位置是不可以继续加仓的，因为现在股价出现了回档，所以在这个位置不可以加仓。那么到了8月15日，我们给出的止损位，我们继续守这根绿 K 的最低197。那上方的获利目标位呢，我们仍然是把它定义在这条趋势线的位置，也就是211附近。好，当然我们说，如果股价反弹到这个位置呢，也可以就是等待加仓而不是获利出场。好，这是我们说的多头。我们再来看空头，空头目前要守的位置就是209、211，还有215，分别是这个母线的最高、趋势线和当日 K 线焦点，还有20日均线值。那么这是空头要守的位置。那空头的目标现在就是182。因为现在股价我们会看到，在这样一个空头的趋势当中，股价是出现了反弹，反弹之后呢，在这个地方又建立了一个头。如果股价不能够站上209，那这个位置将会成为一个头，股价是很容易会出现反转向下的。尤其出现了这根红 K 之后啊，我们不排除在次日如果没有多头力量介入，很可能会在这个地方出现一根实体长红 K 线，那么股价会继续下行。好，那这是我们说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。我们再来看8月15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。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前高是在209附近。第二个压力位是211，第三个压力位是215，第四个压力位我们给出一个区间是232到235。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，它们的范围是从200到202之间，在这个区域。然后第二个支撑是197。第三个支撑是192，第四个支撑是182。好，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，我们给出8月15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，股价会出现反弹。如果是这样，它将是高开盘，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02，上方最高会到达209。收盘会收在205附近。如果股价最高能够到达214，那么我们认为收盘价会收在212附近。那么它们共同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高开盘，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02的。满足了这个条件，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继续反弹，或者说是反转向上。好，那么另外一个可能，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继续回档。如果是这样，它将是低开盘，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203，最低下方会回踩到会到达192，然后收盘价会收在195附近。那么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低开盘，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03的。满足了这个条件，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继续回档。好，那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8月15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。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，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，谢谢大家。